大家好，我是麒麟儿，万众瞩目的 S5 就要来啦。就在我们期待新的武将、新的定图跟新的战法出现的同时，也不要忘记我们的旧武将，这就是我们的 S5 更新的第一弹，我们的武将兵书跟旧战法的改动。我来跟各位一起看一下我们旧武将的改动的部分。那我们先来到就是蜀国的凤雏庞统，原本的战法是使任意目标受到的伤害时会回馈最高 10% 给其他单位，然后在我们改动后是回馈 15% 受之影响给其他单位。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庞统的伤害会增加的非常非常的多，然后这是这个也会让我们的麒麟弓就是有用到庞统的队伍会更加的强大。然后我们看到我们新战法的旁边有就是标记说铁锁连环的效果调整为可被进化，因为我们得到的资讯是说就下面有特别标记出来，所以我也标记给各位。然后有些人会说搞不好其实原战法本来就会被进化，但是这个我就不是很清楚，因为我没有抽到庞统，我就不想知道。对，好，我换下一个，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关二哥。原战法就是原战法的部分，就是我们发动的时候会造成伤害之外，也可以使目标随机进入缴械或技穷的状态。然后我们的新战法就是我们会造成的伤害，我们的伤害跟增伤都是一样的，但是我们的就是控场会不一样，就是我们有 50% 的概率使敌军全体进入缴械及技穷的状态，独立判定。那什么是独立判定？就是我们有可能打上去之后，就因为我们之前是100%技穷或是缴械，现在就是打下去之后有 50% 的继续。假如我们现在打到 ABC， 那就有可能 A 50% 技穷有没有技穷，然后 A 的 50% 缴械有没有缴械，然后再换 B 50% 的技穷有没有技穷， B 50% 的缴械有没有缴械，大概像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好，然后换到我们的下一位魏国的司马懿，他改动的其实就是他的前面的战法前面部分。战斗前4回合，每回合有 80% 的概率使自身获得 7% 的攻心或奇谋的几率。然后就是因为我们旧的战法的前面，其实对于现在我们常见的司马盾来说是比较鸡肋的，因为我们的司马盾通常不太会带主动战法，所以你前四回合发动主动战法给攻心的效果，其实对司马就是现在常见的司马盾来说是用不太到的。因此这样改对司马盾也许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改动。好，那我们来到下一位就是钟会。钟会的战法他就是原本是准备1回合对两人造成谋略攻击跟缴械2回合，然后现在加强就是变成2到3人，就是有机会对对方全体造成谋略攻击之外，也会有缴械2回合的效果，然后就是从原本固定2人变成了2到3人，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加强。接下来是我们的陆抗，原本战法就是战斗中提高自己方主将 7% 的奇谋几率受智力影响，以及 20% 的奇谋伤害，同时为己方主将分担 15% 的伤害，自身为主将时无效。那新战法我们就是他现在的改动，就是主将增益效果在主将行动时即马上生效。因为我们知道就是我们在战斗中我们的指挥战法就算发动也是看我们武将的速度，那有可能就是我们的陆抗明明就有为队友增伤，但是我们队友的指挥战法就先发动了，也许就会他的指挥战法就有伤害，那就没有办法吃到陆抗的一个加成。因此主将增益效果在主将行动时机马上生效，就可以让我们即使陆抗速度还没到他的那个指挥战法发动的时间，他就可以让队友已经先吃到他的这个一个加成。好，接下来是我们的张角，他就是自身为主将时正则概率提高至 50%， 并会对沙暴状态生效，就是原本是只有水攻没有，就是原本是水攻当主将的话就会有沙暴跟水攻，那现在我们新的张角是就是我们对于水攻跟沙暴的状态，就是自身为主将时每多一个状态提高 20% 的正则概率。因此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如果同时有水攻跟沙暴的情况下，我们有高达 70% 的一个正则的概率，就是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改动，并且它的伤害从最高的 102% 提高到了 136% 受智力的影响。然后我们的蔡文姬，
原本的战法就是他发动后可以给我们的我军的群体，我军的两人就是有补血并且减伤。那我们的改动的方面就是我们变得没有办法就是完完整整就是只要一发动就绝对是减伤，变得是有可能就是我们有增伤或是减伤的情况，就是它变成一个比较攻防一体的一个武将的辅助武将，就不像是之前就是蔡文姬就是三次蔡文姬就是硬，对，就是让队友很硬的 一种武将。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南蛮王孟获，就是我们改动是若未生，这是他的战法没有生效的话，提高 12% 的发动率，原本是 10% 提高到 12%， 并且下面这个比较重要，就是他现在身为主将的时候，每回合有 15% 部队每多一个蛮族武将，额外提高 15% 的概率，使全体蛮族造成伤害提高 10%， 受自身损失兵力影响最多 75%， 持续一回合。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孟获在搭配上他的蛮族武将的时候，多了一个这个增伤的一个战法的效果，因此也许在 S5 我们可以看到更多的孟获跟他的南蛮军团出现。对，好，那我们看到就是 S5 战法的改动，就是我们旧战法的改动。第一个我们看到就是青州兵，他的发动概率从 25% 变成提升到了 28%， 并且我们的减伤从 22% 提升到了 30%。然后我们的手枪皮迷从最高的204提高了246的一个高伤害。然后我们的运筹决断这招比较少见，就是张春华手下拆下来的一个战法，那发动率从 35% 提高到了 45%， 但是我们的伤害从最高的 182% 降低到了 176%。 然后我们的焚之银泪伤害率是从最高 98% 提高了到了最高的146，但是我们的禁疗从两回合变成只有一个回合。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魅惑，我们蛮常看到的一个魅惑，它的我们的发动率从最高的 40% 提升到了 45%， 并且若自身为女性时额外触发概率受智力的影响。对，这是一个蛮不错，就是给我们的女性战法带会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效果。对，像是我们的貂蝉就有可能可以再带一个魅惑。对，然后再看到我们的 S5 的兵书的改动，兵书我们看到就是兵书的属性，开启兵书后武将境界会对治疗效果产生加成，那我们之前是对治疗效果没有加成，现在就是我们武将更红，那就更大的优势。然后圣战武士目标 100% 的统帅和智力调整为武士目标 65% 的统帅跟智力，这是一个比较有削弱的一个情况。那我们的顺天应时增加一回合的持续时间从的几率从 30% 调整到了 35%， 就是有一个发动率有提高。然后谋定而后动，就是战法伤害从 80% 提升到 95%。然后我们的元气壁弓，就是我们蛮常带的一个元气壁弓，我们可以给队友的减伤从 15% 降低到剩 12%， 就是有一个有被稍微砍了一小刀。然后接下来的这四种战法，就是基本上我觉得就是一个大改变，它也不是什么调一点数值而已，它就是一个完全大改变，变成另外一种新的一个兵书的一个概念。那因为我觉得每一种战法都每一种兵书都有它自己的一个优劣势，所以我也不会就是断言说哦，它就是增强还是削弱，那就给我们各位自己去评断。对，骑兵爱民就是从原本的受到治疗效果有 30% 的概率提高了 35% 的治疗量，调整为每回合有 50% 的概率回复一定的兵力，治疗率有 65%。 它现在就变成就是从原本就是有被补血后会增加补血量，现在变成就是哎，我们有一定就是每回合有 50% 的几率会让你有补血，对，但是补血量就只有 65%。 那我们的刚柔从原本的未学习主动战法时包含自带战法受到伤害降低 4%， 现在变成受掉治疗效果时提高 7% 的治疗效果。长刀原本效果是未学习主动战法时包含自带战法增加自身 16 点的武力，现在变成就是突击战法的伤害降低而发动率提高。其实发动率这是一直以来都是一个很迷的情况， 3% 其实不算多，但是我们下降 5% 也不算少，但是就看各位是怎么去评断这个我们的这个伤害的降低量跟它的发动率的提高是谁哪个比较好。对，那我们的妙算
原本是发动主动战法后提升自身智力18，持续两回合，现在变成达成控制效果，这蛮重要。达成控制效果有 50% 的概率提降低目标16点的智力跟同率，就是一个小小的一个削弱对方的一个效果。然后就是这就是我们现在就是 S5 就是旧武将兵书跟我们的战法的一个改动，然后也是我们 S5 抢先看的第一弹，接下来也会跟各位一起看我们这个全新 S5 赛季的一个改动跟变化，希望各位会喜欢这个系列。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我的影片哦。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留言，跟我一起聊聊游戏，跟我互动。那大家下次影片见咯，大家拜拜。